千万不要买 iPhone 16。iPhone 16真的是有史以来最垃圾的一款。这跟遥控器还有啥区别？这就华为的时代来了，而且我个人喜欢用的也是苹果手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八九，又到了一年一度的爱党爱国华为 PK 苹果手机的日子啦。昨天与今天啊，苹果与华为分别先后召开了发布会，宣布新机上市。那苹果自然就是 iPhone 16系列的，而华为就是 Meta XT 三折叠手机啊。当然，每年必说的，苹果不行了，苹果要垮了，苹果不买了，苹果挤牙膏了，苹果啊，一年比一年烂的，每年都是这样的台词，对吧？今年是最差的，大概就跟中共宣传的，今年的洪水啊，今年的泄洪啊，今年的台风的雨量都是千年一遇、百年一遇的，然后每年都是在重复讲一样的话，对吧？甚至还有网友发现啊，有一位中国网红跑到苹果手机店外面拍摄，讽刺苹果没人，旁边的华为啊，那是人满为患。结果自己拿的就是苹果手机啊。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下，为什么这些中国网红说的都差不多，什么苹果垃圾，华为牛逼，科技春晚，哎呀，实属华为。你们注意听关键字哈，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些影片哈。千万不要买 iPhone 16， iPhone 16真的是有史以来最垃圾的一款。iPhone 16可以说是有史以来最垃圾的一款产品了。苹果是命牛逼，但是我替华为感到不值。我是真的没想到一个手机竟然能有五个实体按键，这跟遥控器还有啥区别？华为都三折叠了，新系统黑科技发都发不完。八天点关注吧，等到开售那天给你买一台。早点休息还是明天睡醒看华为吧。属于华为的时代来了，我只能说华为接住这破天的富贵吧。现在我的苹果13真的要发了，Apple说还能回收2860块钱。华为加油，这个时代是你要的。而且我个人喜欢用的也是苹果手机，但是我说实话，我就觉得这家伙马上就凉，华为就干死他，华为加油就完事了，我挺你，哪天我就卖华为。属于华为的时代真的要来。今天下午2点，华为的发布会一定得支撑起来，这个时代注定属于华为，属于中国。好了，今天下午2点半，我们且看华为的发布会吧。 iPhone 16果然比15更垃圾，相信下午华为的三折叠一定是一个跨时代的产品，绝对不会让我们失望的。加油华为，我们再也不是100年前的我们了。苹果16这个发布会算是让我知道什么是真正的科技春晚了，这苹果我是真用不下去了，明天直接去转转搞一台3800的 Mate 60 Pro 来用。现在我就等着明天中午华为硬刚苹果了。我刚看了一眼这个苹果发布会刚开完，看这个华为 Mate XT 的预约人数已经是326.8万了，明天中午让苹果看一看什么叫做创新。华为牛逼，苹果16又赢麻了，因为从它开始，苹果就在中国迎来史诗级大败局。令人失望的 AI 技术和价格都是次要的。宝姐是说财经的，在我看来，苹果注定失败的更深层原因是支撑 iPhone 一路高歌的浪漫经济早就崩盘了。熬夜看完 iPhone 16的发布会，我感觉手上的 iPhone 13 Pro Max 还能再战3年，真的就是一头大病啊！主打 AI 场景，这个东西在国内还用不了，剩下的就是屏幕变大了，新增了一颗拍摄按钮，被白天的三折叠医药超神了。等一下，里面其中一个是说财经的，那你有去买 A 股吗？你有看好中国经济吗？你不买 A 股是不是唱衰中国经济呢？你不觉得中国经济欣欣向荣吗？如果没有的话，对吧？那你买 A 股了没？你买 A 股赚了多少，赔了多少？没有买的话，你就是唱衰中国经济，不看好中国的未来发展，是吧？有没有？里面基本上都是营销号给的脚本，那个台词不都差不多是那个样子啊？剧情脚本都一样。最近还有一些网友发现啊，抖音上面出现很多什么我儿子、我弟弟、我家亲戚谁、我朋友谁去当兵了，怎么劝都劝不听，就一样啊，都模板嘛，是吧？我就想说华为到底有多急啊，要花钱请网红拍大量的模板，还是说抖音为了要博这个爱国眼球量，然后呢就发一些稿说，哎，你们这些网红啊，拍这一类的贬低苹果的啊，赞扬华为，我会给你们无限推波流量，会给你们一堆大的流量。别以为没有这些事情啊，你们自己有经营抖音的，你有被营销号找，你有被公司找，你有被里面的人寄信通知，基本上他们会跟你说拍什么，然后就会给你开通流量，你那条几条影片那个流量就会爆。当我们大家都不是做自媒体的，是吧？里面最搞笑的是什么？一堆人在吹牛华为新品多厉害，然后自己拿什么，哎呀，我觉得我的苹果13，我的苹果15还可以再战几年，想要来换华为，你倒是去换啊。还有里面说什么呢？华为要创新时代了，我以后就要卖华为了。你现在可以先卖啊，你之前为什么不卖呢？去年前年遥遥领先的时候你怎么不卖呢？苹果我觉得它好的点是，不管用几年啊，用2年3年4年，手机都不太卡，一样可以很流畅的使用。但是我用了一些安卓的手机啊，体感差太多了。当然啦，刚开始买的前几个月甚至前半年，那个手感啊流畅度都很好，过个一年一年半两年之后，
真的差很多。而且我刚刚去微博看一下，说什么华为 Meta XT 啊，非凡大师炫黑色 16GB 加 1TB 的型号预售价格，黄牛票已经准备卖到68,990元人民币了。哎，一款7纳米的手机卖30多万台币，你是在卖金条是吗？还是在付车子的首付款？当然啦、我在制作这条影片的时候，华为发布会的价格还没出来，但是啊，网络上中国网友都在说基础款啊，他们猜是16,000到18,000人民币之间。你看这个已经比苹果贵了多少了？这个折叠的黑科技，你不就是在学三星而已吗？三星之前就出了正反折叠的，还有侧面折叠的，只是它是两折叠，然后你变一个三折叠，你就说创新划时代。那下一个人出四折叠，他又创新划时代，五折叠创新划时代，折一折哇，变成一个奏折出来了，奉天承运，皇帝招威，华为牛逼，遥遥领先。拜托，7纳米晶片而已耶，还扯什么黑科技创新？今天中国如果科技真的很牛逼，真的很创新的话，英特尔啊，什么苹果啊，台积电那些早就是你中国的产业。今天就是什么中特尔啊，中积电啊，还轮得到苹果、台积电、Intel？而且今天呢、你们的影视产业就会出一堆漫威好莱坞的那种特效大作，是吧？而不是说什么一两年磨一剑的那种流浪地球，而且还是外国团队过去帮你们的。当然了、台湾这方面各个都不足，所以我们不会去挑战世界第一龙头的美国，说你看我们比美国牛逼，不会啊。今天呢、全世界的民营市值企业前10名啊，美国就占了8名诶。如果要把国营企业算进去的话，你们中国才勉强有3-4个，而且那3-4个还是吃着中国的红利，国营的垄断才有的，比如说石油啊，是吧之类的。而且民营企业苹果还位居龙头诶，台积电是第10，你吹的遥遥领先华为排在哪呢？就是华为这么牛逼的话，为什么它的市值14亿的中国人不捧场？美国人口才多少啊？3亿还是4亿吧？你怎么说14亿的中国人口都应该要把华为推到苹果市值的5倍、3倍，差不多是吧？而且折叠手机算是什么黑科技吗 ？OK， 苹果有没有能力做出来？或者说三星有没有能力做出来？我相信绝对都有，因为这不是什么跨时代的产品。什么叫做跨时代的科技，或是跨时代的产品？你今天这个手机一出来，哇，直接投影有一个 4D 的，还有嗅觉。或是说直接植入脑中，那个影片就直接一秒内读取所有电影，这个就是跨科技啊！你出了这个，哇，我给你一个大拇指，这才叫做跨时代的创新。你这个算什么跨时代的创新呢？你要知道，做不出来跟不想做出来这是两个概念啊。像你们用了很高成本，然后低良率的技术才做出7纳米的晶片，那为什么你们这款手机不用3纳米或是5纳米？你就说嘛，是吧？现在基本上三星跟苹果的手机都是3纳米啊，是吧？啊，你们为什么还是7纳米呢？是没有能力，还是不想做、不想用？这两个就差很多了。相信你们小粉友心里有答案，你们都知道做不出来，因为你们被卡脖子，这也是你们承认的事情，对吧？我就问荷兰、美国、日本，还有台积电都不给你们原料或是晶片，甚至光刻机、曝光机，你们怎么做5纳米或是3纳米？我们都已经宣布说明年2纳米要量产了，同步在找1纳米的用地了。你们还在吹牛逼，等到你们手头上的7纳米光刻机那些曝光机的机械材料耗损殆尽，或是损坏了，他们工程师也不来修，或是你们没有那个技术，也没有那个零件、那个原料，你们就连7纳米到时候也做不出来了。就卡你脖子，你说要突破5纳米、3纳米，你机器要先做出来啊，还有其他的原料要有啊，而其他原料都没有，你怎么做呢？你说三星出来吹牛逼说力抗苹果，我都觉得还有点意思哈。人家三星都没有出来像华为这样嚣张跋扈了，那你一个华为在吹牛逼什么？果然啊，大清还是那个大清啊，不打穷，不打懒啊，专打不长眼，专打流氓。以前说这个所谓中国被欺负嘛，其实不是你们弱小或是穷哎，反而是你们耍流氓。那这个又很好笑，你们常常说啊，以前中国穷啊，中国弱小啊，所以他们就欺负我们啊。然后一方面又说什么中国就是太弱小，但中国又有太有钱啊，西洋人想要抢，所以到底你是穷还是有钱啦、哈，是你们耍流氓哎。你看什么签约又毁约的也是你们啊，勾结英国走私鸦片的也是你们当地的那些官员跟中间商哎。你不要以为都只有英国的锅哎，阻碍大清军队取胜啊，然后导致团结力不够啦，还有这个青年官员的仕途被损毁啊，这谁害的？英国害的吗？不，
更多的是你们大清的奸商跟贪官啊，不想让大清赢啊，不是吗？为什么赢了我没有好处捞啊？赢了我再怎么继续在这边垄断走私跟英国人合作呢？还有这个圆明园被烧，也是你们滥意杀害英国军官使团13人，然后大清百姓还跟着去抢劫。义和团事件你们也拖了快1年了，不给交代，不派大清的官兵去驱赶义和团，然后保护侨民。而义和团杀的还不只有洋人，还有信仰天主教跟基督教的大清国人。你们当地衙门有帮那些家属大清国的家属申冤吗？没有。那些义和团还去打抢一些民间商铺，甩锅给洋人。然后呢，袁世凯自己拥兵自重，把部分的义和团从山东赶到北京，让他们去那边祸乱，乱给外国人看。哇，甲午战争的时候也是啊，陆军掌权的都在那边坐等，在那边坐看，不是吗？然后陆军败的比海战惨。你说这样的行为，八国联军出兵合不合理？合理啊。八国联军没有像蒙古那样把所到之处的百姓都两脚扬，已经算很仁慈的呢。你还天天吹牛逼啊，哎呀，吹到中国经济现在啥样子，你们心里没点逼数吗？今天影片到此结束，喜欢记得订阅我，晚上还有一支，晚点见，拜。